非常非常期待今天的聊天内容哦。男女大不同，人生不只是一场马拉松，让我们欢迎旅人作家蓝白托，欢迎蓝白托。嗨，各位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好，这个刚刚哦已经跟蓝白托聊起来了，就是前面我在介绍的时候说，这本书我觉得很好看哦，真的好适合这个中年的我们来看哦，就是我还是要强调，就是我真的不是在打我自己的书哦，但是你说你是不是三明治世代嘛？对对，你说你是不是你们家是不是这一段这几年也一直受到三明治世代、啊、上有老下有小，自己的状况可能也没有多好，是不是这样？真的，对，谢谢蓝白托帮我打书，没有啦，就是我觉得好像到了这个时候，我们都会开始有很多的。不可各式各样的压力，人生每个阶段本来就是每个阶段不同的事情哦。但是我一直觉得这个阶段好像是相对比较艰难的一段。我不知道，我自己觉得，我觉得当然会觉得相对是比较艰难一段，是因为跟我们可能就是关系最亲密的父母亲开始出现一些状况。或者是那你开始需要去从一个被照顾者，我们一直在还没有父母亲还没有变老跟变弱之前，我们一直都是属于很摆烂接受父母照顾的那种状态。我不知道啦，可是因为我觉得就是你们家其实某种状况好像也是这样，是，但是当父母亲开始变老变弱之后，我们就必须要反过来当这个角色的时候，一开始其实不管是在我觉得身体还好，就是生理的劳累还好，但是心情上的调适是需要一段时间。可是我说句实在话，其实我们回归到自己哦，你自己走到中年这个时候，其实有好多东西需要整理，可是我们常常因为太忙碌，其实我们会忘记整理。蓝白托呢，大家如果有在追他的话，知道他一向就是一个从年轻就是一个单独旅游者，或者跟朋友去旅游者，但是呢当了爸爸之后，其实生活有很大的转变。他写了很多的书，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东西其实都还是旅行，以旅行为主，可是也许变了，也就是说环境变了，那没有关系，我不放弃这件事情，我带着我的儿子去旅行，像亲子之旅，他带着孩子去环岛搭便车之旅，实在太好笑了哈。那最近的这一本，他写过太多书了啦哈。那背包合作社的发起人，然后呢他写的有给回来的旅行者，走慢点才是快，我的学号是爸爸，最勇敢的人，麻雀女孩绘本，那最近的这一本人生不只是一场马拉松，其实我觉得他又进入到另一个境界了。那在这里欢迎蓝白托。嗨，大家好。哎，来分享一下刚讲的这些书，其实它都是一个一个阶段，对不对？对，我觉得每次写每一本书都好像是认真写日记，就是写给自己。然后每几年就是要写给自己，又好像又经历了什么，然后又要怎么样用这些过去的经历来迎接，就是下一个旅，就是路程或者是旅程这样。所以这本书比较像是，因为毕竟也四十了嘛，所以我觉得四十岁对蛮多人来讲都是一个大关这样。对，然后当然可能每十年都是一个关，所以我其中有一篇我就发现说，对啊，我们以前都是到这年纪才会担心说那怎么样，就是要跨越这四十的关，可是你很少想到的是，就是说你可以累积一些能量，然后怎么样得到那些能量可以让你有下一个十年的力量。对，所以也是透过这本书，然后一直慢慢的摸索，一直这样的找寻。其实在看你跟因为其实蓝白托跟他的妻子，我是大 A， 还有他们可爱的儿子哦，他们的生活在脸书上，还有其实脸书是后来在早期的时候，他们彼此都是非常知名的部落客，拥有很多这个各自的粉丝，所以你们的粉丝都是从你们年轻的时候开始追你们，然后到你们结婚之后变成你们家庭的粉丝，然后你们的粉丝也都老了。我讲老了会不会太过分，就是也都成长也都变成爸妈，所以其实大家的心都一样，所以其实在你里面也有写到关于疯狂跟冒险这件事情，然后你就说其实你的故事不是个案，我相信从你的朋友甚至是你的粉丝里面，你也看到好多这种有种被困住的，对，一颗被困住的心，对不对？就是我发现尤其我们这年纪可能遇到，就是说你工作已经还蛮稳定，然后收入也算 OK 这样，那可是心中就有一个好像你想要做，可是每次要做的时候，你就会遇到说什么啊，婚姻的包袱啊，家庭的包袱啊，然后职场的包袱啊，各种。
那我觉得包袱最可怕的是你接受它，然后而且你也合理化它了。嗯，那这时候你就会觉得，对啊，我就是因为怎么样，所以才可以不用做这些事，或者是不要去面对你自己真心很想做的。那所以也透过这本书，我也发现，我觉得年纪越大的人有一个现象，就是很容易压抑自己的直觉。嗯，因为你觉得直觉可能是很危险的，然后可能会。那么怎么讲，你当你直觉去做一些事的时候，可能就是冲动啊，然后或者是没有经过大脑。可是后来我发现透过书写的过程之中，这本书，然后我也去探索摸索，我发现你要相信自己的直觉。那当然直觉之后做什么事那可以再思考，可是很多时候我们都拒绝直觉，然后甚至是有点恐惧。比如说你心中 举个例子，比如说我昨天就早上来录音之前我就想要去吃早餐，那以前可能就觉得会不会赶不上时间啊，怎么样各种，那我就不管，我就早起嘛，然后早一点起来，然后吃完早餐，然后去附近探索好吃的早餐之后，然后再来这边录音，这样录音。 所以以前就现在慢慢觉得就是会开始比较相信自己的直觉，然后比较去拥抱自己的直觉。可是你知道像疯狂啊冒险这种事情，我觉得在你踏入婚姻，踏入婚姻可能还好，但在当了爸爸或妈妈之后，他常常会跟另外两个字情两个字冲突，叫做责任。嗯，对不 对, 对，就会觉得你必须要回归到现实的感觉。但是其实疯狂或冒险就一定不现实吗？他没有办法在现实的状况之下来进行吗？其实我觉得蓝白秋在里面有写到很多东西，我觉得是有开启我的一些新的想法，或者是你可以从不同的角度去思考，那你用什么样的方式去重新改变跟包装。今天男女大不同，非常开心请到呢拥有高人气他的文字也疗愈了非常多人的旅人作家蓝白秋到现场。今天带来他的新作人生不只是一场马拉松，是一本非常轻松疗愈的书很好读很好看。那刚刚有讲到，就是这里面其实在讲的就是人生就一样了，就是说他以前早期的时候他是旅游探险家那这样的身份其实持续了蛮长的一段时间。 对，那也是他心之所向啊，真正的热爱。可是什么时候放下呢？就是当有了孩子之后。我看你书上其实有写你还是有曾经有过一趟旅行，但回来之后你发现好像不能再这样。对，那次是有吵架吗？对就是你后来是我后来才知道是大 A 就生气到说他已经快点想要把家换锁了。但你没有讲吗？我有讲，可是那个顺序错了，就是说其实那是一个算是邀约的活动然后要去纽西兰。对，那大概六天还七天我有点忘了那因为太久没去，然后又觉得哇这么久已经这么久没旅行，终于可以一个人了。然后我就是顺序是我先答应了对方，然后再去问大 A 可不可以去那他就觉得很生气，他就觉得那个顺序错了应该是你要先问他。对对 对，理论上应该是这样啦。对，因为就是尊重嘛然后那也是因为这件事我也才意识到就是说严重性那当然这件事之后变成每一次就是都会先问他嘛就是虽然内心还是很想，可是你就是要那种先后顺序。那当然我觉得先后顺序其实就是为了基于一个尊重啊因为就是一个婚姻关系很就是那个尊重的一个关系是很重要的对。所以当然那一次一个旅行当然是内心是觉得哇那纽西兰的风景，然后终于有一个人，可是你回到家差点进不了门对，那他就是你想知道一个老婆有多气，你就知道他十年之后五年之后你说什么再讲这一个就是说他五年之后十年之后会不会再提起那件事所以这件事已经过了多久了？就是也快六七年了，然后他还是会记得但是不断的在提起这件事吗？他就会说对啊你看那之前然后你去纽西兰然后怎样怎样怎样就是你后来也没有再这样了你后来就当然立刻知道不应该这样，但那个时候
就是可能第一次嘛，就是说没有意识到自己当了爸爸之后其实必须要考虑，真的啦，其实我觉得在还没有孩子之前，你如果这样他也许还不会那么生气，而你就出去他那段时间他就一个人，可是到有孩子之后好多事情我们是彼此需要协调跟分工的。好，这又回到我们刚刚所说的，在广告之前我说冲动、冒险、勇气，这件事情是会跟责任互相抵触吗？对，老实说是会的啦。那我觉得就是最花最多时间就是怎么去转化，怎么就是你去应该是说先消化，然后再转化这样。那比如说这本书的最后一页，我就是想，就是以前可能我就一直想要去冒险，然后我发现其实你一直，假设你有一个朋友每天都跟你讲要去冒险，要去这样，然后可是他什么责任都没有顾，其实你会觉得很奇怪，你会觉得很多问号。那到后面我觉得其实你要先跟自己和好，那什么是和好，就是你要把你家里该顾的都顾好，对，那你该有的某些责任那你都先做到了，对，那些做不到其实那我这几年学会一个叫课题分离，就是你真的做不到了，那就是顺着时间等他遇到了，比如说我们现在就是教育会遇到问题，那他以后国中怎么办，高中怎么办，那我现在其实很少去思考这个，因为你一思考你会那个情绪会抽离不出来，那我就说那就等真的要到了然后你再去烦恼这样，对，所以我觉得那个责任要常常，那我觉得平常你要养成怎么就是说那种我觉得好奇心啊，那我觉得当一个人越有好奇心的时候其实某方面也有点责任，那个责任就不会觉得这么沉重了。对，这件事情其实也是另外一个重点，就是说我觉得我们那个阶段会是这样，你在年轻的时候你其实可能是充满好奇，然后对很多事情充满兴趣，然后你可能也有勇气去做这件事情，对，但是当你进到另外一个阶段，就像我们刚刚说你可能成为了父母亲之后，有很多事情你必须要思考，比如说时间，好，我如果这样做了，那这个时间可能我必须要从家里抽离出去，那我原本需要负担的事情可能就不行，然后还有当然经济可能也是一个问题，对不对？金钱也是一个问题，哎，这个钱我是应该要这样花吗？我是不是应该要留给家里，家里有好多的开销，对，那当然还有就是情感的部分，我可以这样一个人出去吗？我可以吗？就是这样好像是一种很自私的行为，对，好，当这些心情来了，那我们其实很多时候当我们基于我们刚刚说基于对另一半或等等尊重，或者是我觉得我根本不用另一半尊重，我自然而然的就会把这些东西屏蔽在外，我就会觉得这个顺序优先顺序不一样了。对，其实里面你也提到一个优先顺序的部分，就是其实在你跟你的孩子或是你在你跟你的父母，你父母教育给你的，比如说你很感谢你的父母，因为你的父母是创业冒险家，对，所以让你也养成了这种冒险的性格，对，但即便是这样在你婚后他们也希望你其实要把这个放在其次，对，对不对？当然就是先以家就是说安定为主，但是这个觉得没有错，可是问题是在这样子的也许十年十几年二十年的时间过去之后，会失去的东西其实就是刚刚你所说的好奇心，你对因为已经长期都是这个样子，其实你已经没有所谓梦想也没有所谓的好奇心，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开始觉得人生我好像有点不知道方向，对，现在好像没有什么太多事情能够让我觉得很开心，对，当然也许也没有什么事情会让我太伤心啊，就是无大喜也无大悲，在某种程度上我们就进入了一种你知道就是已经快要成佛的境界但是这样真的是好的吗？那当我们都已经失去了对一切事物的热情跟好奇的时候，我要如何重拾它？对，就我还蛮认同那个同仁讲话，就是我觉得我不知道，我可能我身旁的朋友有就是蛮多人是无感的，就是无就是没有那个 无感、无感，那我所以我一直在找回就是真正的无感，数字的无，那什么身体的无感是什么，就是你的耳朵你的味道这样，那我觉得要真的要练习，因为当你唯有你找回这些感受的时候，其实刚讲的那些责任啊那些其实慢慢你会有更多不一样的一些想法，那可是很多时候我们在讨论刚刚讲的责任啊家庭的时候，其实都是没有把这个无感身体的无感来容纳进去的，举个例子，
比如刚刚讲到这些责任，那以前我都会关在房间，然后甚至好你读书嘛，可是很多时候你就会卡住，然后你就不知道怎么解决。那现在我可能就会主动去跟大 A 讨论。举个例子，我最近也是因为这本书我去白宫计划嘛，那以前就是我想做就做嘛，反正可以收获这样。那现在就是我先问他，我就跟他讨论我有这些想法，那可能会有什么问题，然后我们一起来面对，一起来解决。那刚开始其实他是有点觉得，哎，怎么又来了？你又想要干嘛？对，又想要做一些，你又想要跑去哪里？就是又找一些不务正业的。对，我跟他讲说我要做白宫的时候，他说你怎么不去设定一个一年赚个100万之类的？对，然后要设定这种就很奇怪的，那我也老实跟他讲，我也不知道，我就觉得想要从这边得到一些收获，然后有一些成长。那他其实一开始也不可是 他慢慢的也要，就是他，我觉得我们都在学习啊，那找到一个平衡点，那就是后来那平衡点也算是找到蛮不错的。那慢慢的这些，当然有时候他也会有点，比如说啊，我是因为要比如说打工的时候，然后会要拜托他去接小孩，因为平常都是我在接嘛，那他可能就会有一些不开，那我也知道，那我就是说，那当然就怎么讲，就还是要多一点讨论。然后我现在也学会了，然后当然也是写这本书，我发现以前比如说另外一半生气，我就很焦虑，不知道怎么办，然后甚至很不耐烦。对，你有写到这一点。那现在焦虑多疑，对，跟年纪之间的关系，对这个我觉得很有意思，快跟我们分享一下。然后现在我觉得我学会了一个练习，就是说啊，老婆生气的时候，我说啊，那个明天要跟她约会，要去餐厅吃饭。那为什么要这样？就是说，你要让他觉得就是你是在意他的情绪跟感受的。那在吃饭的时候其实他才会讲，我就问他说，哎，你昨天怎么会有这种情绪？那他慢慢的，当然你通常就是身体被满足，胃被满足了，其实情绪会比较稳定这样。就是在天时地利人和的情况下去讨论这件事情，对不对？对啊，而不是一早上起来可能大家就是你知道一早起来就去讨论。我也学会就是在对的地方然后来讨论，就是一些我们一些冲突的事情这样。那慢慢的我们就是有找到一种默契，我觉得就是关系，亲密关系之间要就是要懂得，就是冲突了你要有就是一些默契，然后来去怎么样去处理。那我们像我会习惯面对面，可是可能大家就不是，他会习惯可能就是写讯息给我。然后女生很爱写讯息，而且都写很长，对不对？对，然后我发现为什么，因为讯息可以修改，你面对面没办法嘛。其实我也是这样觉得，因为有的时候讲出去的话就收不回来，你就会觉得对我还是可以改来改去。而且因为女生心思比较细腻，你可能觉得这句话你可能是这个意思，可是你又怕说他会不会联想到 B 到 C 到 D，所以你需要一直修改。所以以前会觉得说啊，为什么你都不直接面对面？那当然每个人的相处模式不一样嘛，所以后来发现就是他喜欢文字，那就是用文字。那我的方式就是可能就是在约吃饭，然后面对面这样来讨论。那也算我们都一直在学习啊，怎么样好好相处。好，那当然其实这本书里面虽然其实这本书里面提到一件事情是之前就发生的，那件事情最后还成了一本书嘛。 对，就是你带孩子去旅行这件事情。那有提到香火其实在幼儿园时候曾经拒学，这个拒学是小朋友应该都很爱去，因为幼稚园又没有什么事，每天就是去吃点心啊，跟同学玩，就可是他每天回来都不是很开心。是，那一般来说我们会选择的，一般的父母啦，我们可能会选择去问老师，对，孩子在这边适应的还好吗？是不是发生什么事？请问你那时候有做这件事吗？有啊，你还是有问。对，因为毕竟他我也不知道他到底在学校，因为联络部都很正常嘛，那当然还是要问老师他到底怎么，然后社交吗还是怎么样，那老师也都说 OK 这样。那有一部分我觉得也是我自己的问题，就是说因为我觉得在学龄前的孩子，因为其实这种幼稚园是可上可不上，可就可选择嘛。对对 对，所以我那时候因为我加上我又爱旅行，所以我觉得啊，那我就常常不如就是请假带他去旅行。所以其实后来他处理孩子的这个情绪的方式就好，你不想上学我们就不要上学，那爸爸就带你出去旅行去玩。你们去了多久？
那时候的环岛是两个礼拜，两礼拜，对。然后可是之前的旅行可能就比较老实说就是吃喝玩乐这样，那第一次有这么说，就我都说是刻苦啊，就是对他来讲其实也是一个挑战。那其实当时他不想上课嘛，然后我说带他去环岛，说哦好啊，很开心啊，可以不用学校。然后才发现哎，第一天发现怎么好像不是什么搭高铁或者是搭那种，我们就是站在路边然后拦便车，他就觉得有点不对劲，也有一种被爸爸骗上贼船。不晓得爸爸以前出国旅游的时候都睡在别人家不认识的人的家里的沙发。哎，我也是很有趣，这真的很有趣，就是有些对旅所谓的旅人支持家庭嘛，对不对？他会支持这种青年在外旅游，然后你就可以睡他家的沙发，他就是这样出来，然后带着小孩去环岛搭便车。等一下我们继续聊。男女大不同，人生不只是一场马拉松，这是非常受到欢迎的旅人作家蓝白托的新作品，再次欢迎蓝白托。刚刚我们十分钟的广告时间没闲着，一直在聊聊呢，就是你知道我们这个年龄真的能聊的也不多哈。虽然他的这本书是希望大家关注自己，但我们不忍不免的总是还是聊到小孩，因为都是非常爱小孩的父母亲。那我们这边呢就有朋友留言说，哇塞，就好好笑，就说刚听我们在聊这个男女大不同。我跟你讲，刚刚那一段真的就是男女大不同，对，我们在聊爸爸跟妈妈为什么这么不一样哦。然后我们就有朋友写说很喜欢听爸爸聊教育，真的有很多不同的观点，确实是如此哈。那刚刚有讲到这个非常可爱的一个决定，当幼稚园的香火决定这个，就他觉得上学好不开心，你就说好，我们就出门去旅行。对，然后带着他是用非常困难搭便车环岛。对对，就是路边拦便车。对，那他刚开始还没有意识到，就是说真的这么累这样。那我们就在路边，然后就在雪穗口附近，然后拦就是我们的写牌子，然后很像我们在电影里面看到，在美国才会出现这种事情，因为他们就很难。对，这在国外可能就是一只手嘛，对啊，就是大拇指这样往上这样。然后在台湾可能就是不明确，然后大家不会载你，然后加上我那时候带一个小孩，所以我又不能讲说请载我，其实这个意图很不明。所以我就说哦，环岛中搭便车，就是很明确，就让别人知道我在环岛。对对对。然后，所以这时候大概第一台车我印象很深，就是拦了快二十几分钟，那就是终于才拦到。那第一台车是那种去载槟榔的那个司机，然后对，一上车其实就是一对夫妻，然后人很好，然后请我们吃东西，然后聊怎么会来这样，然后那小孩怎么没有上学，一定会被问小孩怎么没有上学。对，然后就带小孩逃学这样。那我就说哦，因为他上学就不开心了，然后大概出来散散心这样。对，那好，就大概这两个礼拜就是也拦了差不多六七台吧。所以那我觉得可以让他认识就是不同的陌生人，然后让他去认识这个世界，我觉得是蛮不错的。然后后来他就觉得还是回去上学好了，这实在太累了。对真的吗？真的，我那时候就跟他聊我就说哎，那两个礼拜要回上学了，你开心吗？他说宝宝我超开心的不过呢，其实他提到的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他才真的了解到孩子不想去上学，他并不是讨厌学习，那只是那时候可能就是幼稚园也有幼稚园的小社会跟人际的压力。对对，就是透过这种过程。然后其实你在里面也写到一个我觉得是另外一个想法，就是你说家其实我们都会觉得哇，你在外面受了什么伤，你就回到家，家好像是修复的地方。对，可你有另外一个想法，对不对？对，就是我觉得，像比如说现在来路上，我在思考啊，就是，我们好像很多时候其实真内心非常非常真心话，其实都不会跟很亲密的另外一半讲，就很奇怪哦。就是如果是婚姻关系，就是夫妻嘛。那小孩现在还没有谈恋爱嘛，那他最亲密的就是父母嘛。可是其实很多的小孩真的内心话是不会跟父母讲的。所以我一直在思考怎么会这样，那是什么原因会有这样的。那我发现共同点都是在家。对，就是这种关系，就是这种不会愿意讲真实话，就是因为在家，可能我不知道，可能是不是因为空间的关系，然后每天见面，然后太多的一些生活上的一些小争执，所以
你内心就会觉得，对，我有真心话，我不要再假讲这样。嗯，所以也刚刚讲到说，为什么我也就是我有冲突，我一定约大家去餐厅，因为至少可以脱离那个家，然后好好离开那个环境。嗯，那其实某方面这也有点像旅行。嗯，对，所以我后来比较给自己一个设定，就是当想要跟香我聊真心话的时候，都一定不是在家，比如说约他吃饭啊，出去啊，约他旅行，就像你刚刚说跟大 A 也是一样，也是一样， 对， 对，就是已经我觉得用这个方式我发现还蛮不错的，因为家就是好像感觉有一个无形的结界，就好像会把人就是真心话就是不愿意讲了，那所以啊，我觉得抽离这个家，当然并不是说那种离婚那种抽离， 而是说你要离开这个场域，那离开这个场域之后到了某些地方，那我觉得很有趣，就人是一种 很有智慧的，你好像就是就愿意开始讲一些真心话了。那当然抽离不是说哦约哦都去人多的，就是百货公司啊，那其实有时候你可能会更就是更累这样。那可能我就举个例子，我就约香火，比如吃早餐，然后大家不爱吃早餐没关系，那我就自己约他嘛，约香火，然后我们就会聊，就是哎、欸、你是工作 不是工作，就是我的工作对，因为我现在跟他聊我的工作对，那以前是不会的，我觉得其实不要跟小孩聊工作，可是我还发现其实跟他聊工作蛮不错的，因为他完全有不一样的论点。然后那当他发现我愿意跟他聊工作，然后他也会愿意跟我聊一些生活的东西，然后学校啊，然后遇到的朋友好玩的东西啊，对，那以前不是，以前就会问他说哎、欸，学校好不好玩，其实这个东西太大了，小朋友其实都会不想回答，然后甚至也觉得没有意义。所以那当他这样有反应的时候，其实父母会很受伤，然后也会开始啊，他是不开心，其实都不是。对，其实父母应该要换个地方，然后甚至可以跟他聊一些比如说比较他能听得懂的一些问题这样。对，所以我要讲的是，我觉得这个观点是我以前没有想过的，就是家有的时候会有一个无形的结界。我刚刚在听蓝白托讲的时候，我觉得那个是怎么造成的，我觉得那还是一种责任，也就是说当我们回到家里面之后，我们好像就是各自就有各自的应该有的角色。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这样。哎、欸，我啦、啊、我会，我一回到家我就会觉得，你知道 我在想哦，我的过去的就现在想得起来的过去的每一天，昨天前天大前天，我回到家之后真的第一件事都一模一样，放下包包就立刻开始处理家事，就是对，很奇怪，可是我在进门前我并没有想着我有什么家事没做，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一打开那一扇门走进去，整个人立刻就转换成我在家里的样子，就是那就是一定是很有责任感的，会这样，就是因为那责任感是驱使你，让你变成有点无意识的，就是哎、欸，真的，你知道我刚才听你讲这时候，我就在想为什么家里会有结界，我觉得那是因为你一踏进家，你真的你就是感觉你到另外一个时空，我就是要开始做我该做的事情，我开始哦，就是接开始赶快哦，比如说去厨房干嘛，对，然后啊、哦、怎么那么乱，我赶快开始收，对。所以当我们把自己的角色跟身份画得这么明确在家里的时候，确实有的时候比较难以敞开心胸谈事情。所以以前我会觉得、大家有时候也会这样嘛，就是比如说一进门然后就开始说这边脏这边乱，那当然小孩我也会烦这样，那后来我觉得以前会觉得是他的问题，那可是其实并不，其实这某个方面是我的问题，就是为什么我不可以先把家里打扫干净，不要让他一进门就觉得很焦躁很烦啊，然后我可以把小孩顾好，不要让他觉得小孩今天什么都没做。你的反省能力怎么那么强啊？那毕竟不想要一直去解决那些冲突嘛就是另外一种的求生欲吗？对，旺盛的求生欲对，因为我发现我这样做其实大概只要花半小时，可是如果当大家有情绪来，然后我可能要花两三个小时，所以我宁愿投资半小时。这真的是相当好的一种这个，但我说的是真的，就是说，当然如果站在你的立场，你会也会觉得奇怪，为什么一进门就要不高兴？可是我刚提到那个，我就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理解，就是我们一进门就会变成另外一个样子，真的是这样。哎、欸，我也是在听蓝莱托讲结界这件事情之后，我有这样想法，但我不晓得是不是大家有跟我一样，就是你去思考一下，你是不是一踏进那扇门就，你就突然间好像好多事情都觉得责任来了，所以
回到我们今天这本书的主题，人生不只是一场马拉松。你看，对啊，你看淑美说，我也是出远门回来很累很累，但第一件事就是放下包包，第一件事就开始做家事。先生说家里很干净啊，为什么还要整理？标准不一样。但他说男生女生就是很不同啊，即便很累，一进门就是变了，就会变得跟我一样，标准不一样。对，或者是一进门就会开始打开行李，或者是好，如果是出远门旅行回来，第一件事就打开行李，开始想办法把东西归位，然后衣服拿去洗。对，你呢？你那么爱旅行的人，你的旅行回来第一件事是什么？我当然我不是马上，因为老实说回来有点累，你需要一些休息嘛。对。那我后来就会跟大爷讲，我就说，回去可不可以先那行李可不可以先明天再整理这样？不行。所以大家也是要马上整理，对不对？通常会重要的啦。就是当然，因为老实说，因为整理行李是蛮麻烦。你如果说出去很久，你还要洗，你还要分类，对。那所以我觉得就是每个家庭都有一些不一样的就是责任呐、啊。那我自己能做到，就像我最近其实蛮大的收获就是，我开始就是认真思考，就是居家打扫就是这个的重要性。就以前会觉得只要干净嘛，可是其实现在不是。我现在觉得其实，身为男人，然后你去认真打扫，其实是照顾你不是照顾，你除了照顾环境，你也是照顾另外一半的情绪。对，所以这句话讲得太好了。所以就像刚刚讲那个，比如说照顾小孩，其实你不是照顾小孩，其实你是照顾老婆的情绪，一样嘛，相同。所以这时候我们都，那当然自己也要先照顾好。你不是说我觉得一般人是这样，是说你都没有照顾好，然后其实你都想照顾功课啊，然后照顾比如说刚刚讲那些，其实都不会照顾更好，只会让事情更惨，因为你自己情绪没有先照顾好嘛。所以我觉得也是透过这本书，我一直在学习怎么样照顾自己，然后照顾自己的直觉，照顾自己你想要去冒险，想要去旅行，对，都是要先从照顾开始。你知道现在是暑假哦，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在这个时候刚好要跟家人来一趟旅行的话，我真心推荐要看蓝白托这本书，它赋予旅行另外一个意义。对，我觉得旅行它不应该只是对，就有时候你出去旅行回来你并没有觉得比较不累，说句实在话，我觉得那是你心里把这趟旅行当做什么。所以我觉得就里面我今天没有刻意的去聊书里很多，通常我会聊书里很多，为什么？因为我希望大家去看这本书。我希望大家去看这本书，就是它其实是适合男生女生都看。我们待会回来继续聊礼拜四男女大不同，人生不只是一场马拉松。今天在现场是旅人作家蓝白托。我们这边福哥说，可以感受到作者老婆的压力。你是要说是他老婆有压力，还是他身上来自老婆的压力？你不要这样子哦，就我们期待大家不要看这一集。今天蓝白托在这里大解放。但是那个我完全是站在大A的立场哦，真的，因为我完全了解那种感觉。那我刚刚前面有讲，就是我今天没有谈书里面的东西非常的多，因为这本书非常容易读，大家自己看。但是这里面要告诉大家，就是它赋予旅行的另外一个意义。其实人生我先回过头来，为什么你说人生不只是一场马拉松？它的重点是马拉松还是一场？应该是说所谓的马拉松就是你一定要一开始就跑到终点嘛。那是不能休息太久的。你也不能突然说我不跑了，然后我要去别的地方。那可是我觉得人生其实就不是一场马拉松嘛，其实你是可以暂停，你可以休息，你可以大哭。那你可以在你想要就是抉择，比如说转职，然后或者是说转换身份的时候，那就可以去做。像刚同仁讲到，其实某方面，其实你刚讲到你自己的故事，就是某方面其实我们是很害怕自己切换自己的身份的。对，然后而且再就是说你会很怕，你某方面就是很怕失去这个身份。那在工作就是怕你说你没工作了，你就会觉得你自己好像什么都不是，所以你会更去努力工作嘛。那在家你如果不好好做，你就会觉得说你对不起自己女儿这个身份，然后自己儿子这个就是一般男生就会这样。那可是我发现当我太在意的时候，其实对改变或者是对看待这件事其实并不会加分，然后好像只会更沉重更阴暗。那我也不是说不
我不在意并不代表就是我就是抛下它，而是我一开始不要先把它就是陷下去。对，那我应该是说比如这本书透过重新转化这个身份，对，像其中讲到比如说以前看待工作就是负责任嘛，一定要负责任赚钱养家这样，那是你久了，其实我身旁也很多工作很久，其实到某方面其实会到某个年纪会迷惘，工作这么久做了二三十年一直这样，那到底有什么意义啊？可能人都会啦，其实旅行也会，以前我旅行就是花了一年，其实到了一个点就会觉得到底为什么要旅行，就一直看这样走马看花看世界名胜啊，然后呢都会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关卡。那所以我发现就是都是身份，就是你应该要适时的切换身份，然后以前虽然都是称为是旅人作家嘛，那现在我就是试图切换切换，就是比如说白宫啊，然后现在就是白宫计划是很快的，可以花三十秒跟我们讲吗？可以，白宫计划老实说就是直觉就是你我要挑战一百份工作嘛，那以前可能就会觉得只是要一百份工作，可是我现在认为其实 我做不是一百份工作，其实我是要去认识一百个人，我要去认识一百个老板，然后我都说我生命中第一次我要求职一百次，那甚至离职一百次，因为我的每份工作都很短嘛，就是所以这份工作又是赋予我不同于旅行的那样的一个挑战。那你看你这样可以理解，就是说身为老婆听到他要提出他要去白宫计划的时候，这个会说你为什么不设立一个我要赚一个一百万为什么要换一百个工作，为什么不是赚一个一百万，可能可以蛮理解。但是回到自己应该这样讲，就是你刚刚其实讲到一个东西我觉得是重点，就是可能到了三四十岁四五十岁的时候，也许就是在我们之前非常非常努力的打拼之下，我可能经济状况现在还算稳定，过得去。对，我现在休息一下，给自己暂停一下，其实我们不会饿死。对，但我们其实还是不敢停下来。对，就是这样，就是或者是我没有意识到，其实我可能需要停下来一下。那这本书其实我觉得很多东西在谈这个部分哦，人生不只是一场马拉松。觉得好像聊不够哈、我昨天其实有问哈，蓝白拖来，我们只有一个小时吗？感觉他应该要来两个小时才对。有机会的话，希望他也可以是你白宫计划中的一个计划啦，就是来当这个广播节目的那个来宾，跟大家分享哈。你把它列入好不好？可以再来一次。非常谢谢蓝白拖，然后我很想跟大家分享这本书哦，人生不只是一场马拉松，很轻松很好读。我是从前言第一章第一个故事第二个故事每一个我心里都有感受，它是确实有触动到我，所以我想诚挚的推荐给大家，希望大家一起看看旅人作家蓝白拖。在这里谢谢蓝白拖，谢谢。就爱点你 UFO